这首歌叫《奔山》，不是奔丧，是奔山。奔山意思是奔向30的意思，就是说，凡是人过了25岁，然后朝着30岁的方向迈进的一首歌。希望喜欢。 刚上班，每天生活到底为谁而慌张？偶尔会感叹，为什么我老爸不是大老板？说来也心酸，我还背着没被缴完的贷款，薪水又快又光，有谁能为我分担？人生在奔散，奔向极端。 梦想太过丰满，而现实太骨感。有多少期盼，换多少难堪。有时候放开是有点难，你是否有同感？生活太孤单，每天都是跟自己的心里战。 长期的空窗，寂寞时只能对着电脑幻想。妈妈语重心长，每天问我何时找到另一半。我说老妈，不是我不想，只是没那么简单。人生在奔散，奔向极端，梦想太过丰满，而现实太骨感。 用多少期盼，换多少难堪，每天都活得有些独白，你是否有同感？男人为下半身着想，女人为谁变得太忙？每个人都觉得自己该被体谅，你的思想。 找不到答案，就换个想法去看一看，不必纠结着为谁忙，没有什么比得上自己过得开朗。